蘇聯最出名的莫斯科大學就是這間了，1949年開始建築，起到1955年起了6年，好大啊。哇，這個廣場啊大過紅牆啊，計不過啊，可以計不過那條大道大過啊，這條大道都很厲害，都很大啊，即是學校大學來說算厲害了。莫斯科大學啊，三灣的孫子在這裡讀也很好，我應該高個人做一下。